无抵抗的力量能克服最坚硬的物质。无抵抗的力量可以进入没有空间的地方。在这个世界上，真正能够理解无言教导和无为之道的人非常稀少。老子没有确凿的证据证明它真的存在，但如果它存在的话，应该是在公元前5、6世纪，这使它与孔子是同一时代。尽管如此，中国哲学家老子写下了一部名为《道德经》的杰作，这是道教的主要著作。一个从道教哲学中产生的著名概念是无为，它可以翻译为无为、无努力的行动或无为的悖论行动。实际上，我们可以将无为描述为一种流动的状态，运动员常常称之为最佳状态。当运动员处于这种状态时，他们在没有努力的情况下进行行动，几乎毫不费力地穿越时间和空间，没有极端的情绪，没有任何担忧，没有深刻的反思，一切似乎都自然流动。作为对道教美好传统的介绍，我想向你们详细呈现流动的哲学思想。《道德经》是一件神秘的艺术作品，不仅没有关于它确切写作时间的共识，而且其作者的存在也存在争议。然而，有一点是确定的，这部作品的深刻性至今仍对人类产生影响。更不用说，《道德经》是世界文学中翻译最多的作品。在《圣经》之后，道教哲学的精髓是与道和谐共处，也称为道，强调自然与宇宙的和谐。那么，道是什么？这是一个我们无法真正回答的问题，尝试去解答是徒劳的。我们对道的理解仅限于我们感知的局限。道究竟是什么？它的样子、感觉、气味或声音是什么样的？仍然是个谜。而且，根据老子的说法，我们所说的怀疑并不是真正的怀疑。因此，《道德经》的著名开头是这样说的：可以描述的道不是永恒的道，可以说出的名字不是永恒的名字。引述。那么，什么知识是可用的？关于道，好吧，道家哲学家们一再强调，真正的道是一种超越我们人类理解的全能力量，无法通过感官来感知。尽管我们永远无法掌握真正的道，但目标是与之和谐相处，这与斯多噶学派对自然的看法惊人的相似。那么，我们如何与道和谐共处呢？道家文献并没有给出一种实用的方法来实现这一点。然而，我们可以找到许多线索，指向内心的宁静和意志感官、谦卑以及停止不断追求，以便让我们真正开放自己，接受宇宙的完美运作。这种内心的宁静并不一定意味着我们要闭上眼睛坐在某个地方。道家观察到，内心的宁静能够与行动完美结合，只要我们完全沉浸于当下的时刻，我们的行动将会毫不费力、顺畅进行，并伴随着敏锐的专注。如此之多，几乎让人感到欣喜若狂。在他的传记中，退役职业篮球运动员比尔·拉塞尔写道，仿佛我们在进行一场慢动作的比赛。在那些时刻，我几乎能感知下一次进攻的发展，以及下一次投篮的位置。引述。道家经典《庄子》中讲述了一个厨师丁的故事，他在一种心流状态中专注而投入地从事烹饪工作，这引起了文维军的高度注意。他对厨师那优雅的切割牛肉的技艺感到非常惊讶。当他对他的技艺表示赞赏时，丁厨师放下刀，回答道：“我关心的是道超越了技艺。当我第一次开始切牛时，我只能看到牛本身。3年后，我不再看到整头牛，如今我凭借灵感来切割，不用眼睛去看。感知和理解已停止，精神随心所欲地移动。我顺应自然的构造，在那宽广的大空洞中出手，刀刃迅速穿过大开口，随事物本来的面貌而自然行进。
所以我从不触碰最小的韧带或肌腱，更不用说主要关节了。引用一下，故事的一个重要部分是厨师使用的刀的状态。他说，优秀的厨师每年都会更换刀具，因为他们是在精细切割，而普通厨师则每个月更换刀具，因为他们是在大力砍。然而，厨师丁已经使用同一把刀整整19年，因为他用得非常熟练且操作细致。这个故事与道教的另一个重要教义相关，那就是温和的力量。通过强迫和努力，我们可能能完成任务，但与此同时，我们耗费的精力远超必要，可能还会遭受附带损害。另一方面，处于流动状态的人以聪明的方式接近任务，知道何时行动，何时不行动，并在行动与不行动之间找到平衡。这就是不冷不热的状态。这是焦虑与无聊之间的黄金路径。无为的理念与西方强迫和不断努力以获得结果的理想形成鲜明对比。我们被鼓励要有雄心，掌控局面，努力奋斗。与此同时，许多人正在遭受抑郁、焦虑症和睡眠障碍。我们是在自我燃烧吗？我们看不起消极情绪，常常把它误认为懒惰，但这两者实质上是截然不同的。当我们观察自然时，什么都不做比我们想象的要合理得多。结果并不等于我们投入的能量，结果是一系列行动的结果。有趣的是，这些行动中的许多实际上是自然而然发生的，任务并不需要更多的人为干预来有效地引导它朝正确的方向发展。难道不是吗？许多问题会自行解决。道教将生命比作河流，河流已经有了流向，或者说有几条流向。一旦我们置身于这条河中，我们可以逆流而上，努力抓住一根树枝，或者可以选择放手，顺流而下。在我们大部分的生活中，我们都是逆流而涌，甚至没有意识到。我们的思想深信它可以并且应该控制周围的环境以求生存，但这实际上有点自我中心，因为绝大多数内外部的复杂过程都不在我们的控制之中。我的意思是，面对现实吧，我们无法有效控制身体的生理过程，比如消化、血液流动或伤口的愈合。我们无法控制他人，我们无法控制未来，我们甚至无法控制自己爱上谁或觉得哪些人有吸引力。一切超出我们能力范围的事物都朝某个方向发展，有时是智力的推动，但大多数情况下是自然的过程。当我们顺流而行时，就与这个自然过程保持一致，这就是最小阻力的道路。它让自然有机会展开，而不被我们抵抗。所以道教的方式是顺着河流而行，而不是试图控制它，这样是永远行不通的。道教的另一个特征是水本身。水的特性是柔软和谦逊，基本上象征着道教的美德。这里有一句《道德经》的名言：至善如水，水汇集万物而不争。它汇聚在不受欢迎的地方，因此它就像道。而且水虽然柔软，但能克服坚硬，这在岩石的侵蚀中可见一斑。水不仅追求低洼之地，还流向任何低处，它也没有目的，没有目标，没有特定的欲望。然而它滋养着它所经过的一切，这是一种令人难以置信的生命力，真正做着上帝的工作，但没有任何野心。水是最柔软、最顺应的物质。然而没有什么能比水更好地克服坚硬和刚性，因为没有任何东西能与之竞争。引用一下，如果你曾经历过一种深度的心流状态，有一件事会消失，只有在思维意识重新掌控时才会再次回来，那就是对结果的过度关注，而不是专注于手头的任务。这让我想起了斯多噶学派的命运之爱这个深刻概念，建议人们接受一切结果，无论它是什么，而不是担心未来，专注于当下。无论你是完全沉浸在运动、创作、写作、玩视频游戏，还是优雅舞蹈中，当你处于心流状态时，你会完全忘记结果、压力、对未来的焦虑以及对过去的失败感。
只有你和手头的任务。你完全活在当下，而做到这一点的唯一方法就是放手。放手意味着不再逆流而涌，不再抓住某些树枝，这意味着放下过去，放下未来，完全专注于这一刻，毫不犹豫地去生活。感谢观看。